去找妈妈，去找妈妈。快 ，Victor， 李安。哇！Victor Yan， 看这个是谁？看这是谁？快去快去！没事。不想走，不想不放开飞鱼，他不走啊！哎，他不想走了。哎呦！没事，Yan。不，Yan。不记得我自己的东西的话，你们就哪都去不了，知不知道？啊，对对对。为什么要生气？大哥哥，大哥哥。你们两个帅还是哥哥帅？我是，我是弟弟，弟弟。他抱不动了，胖了，他们太重了，真的。我们十二个人只有他俩胖了。好了 ，congratulations， 交接完毕，交接完毕。我给各位爸爸们一个机会，你们在自己孩子的见证下，把你们心中的爱和思念。对自己老婆讲出来，戚薇姐这边开始。老婆宝宝，我们这个想想办法吧。爸爸这个节目是让我们分开最久的一次，这个整个路程真的真的特别想你，我们终于见面了，我特别开心。然后其他的话我觉得不用多说。我真的很想你，妈妈也很想你，宝贝。比心，嘿，亲亲，三个人亲亲，三个亲亲。哎呀，妈妈要哭。老婆，离开你23天，是我们两个。离开最久的一次，然后我把儿子好好的给你带回来了。不管什么理由，在将来不要再这样了，求求你好不好？没有你在旁分享他的成长，我觉得我们这个家庭缺了一大块，一家人再不要分开好不好？我以后会把他照顾得更好，你放心，把他交给我，没事。谢谢老公，谢谢。老婆。不要比我们婚礼哭得再厉害吧。我不能说是一个好老公，我觉得很多很不足的地方，但我要跟你说对不起，因为我觉得这20几天我不是一个好爸爸，因为我家都不好，吃的不好，还有因为我
对他们的压力很大。Daddy. 所以我想，除了跟你 say sorry 之外，还要跟你们 say sorry。I'm so sorry. I was not a good dad. 我成日嬲你，发你脾气。我想你做好啲。I'm sorry. I'm sorry.I'm sorry. 好了，知道自己不够好就是最好的地方。首先，我要谢谢飞宇愿意接受带我的两个孩子，然后再次要谢谢他把他们带得这么好。刚开始我是不太放心的，我经常会偷偷的看你们的行程，有时候会隔着车窗看，有时候会在摄影棚里面看。我觉得每一天都有进步，所以说我每天担心都会越来越少。其实Yang和Victor他们表现特别好，两个非常乖的孩子，非常懂事的孩子。其实这个20多天对于我来说，一开始过得挺慢的，但是越来越快，越来越快，是因为我越来越习惯他们的脾气也好，还有就是他们的性格。我觉得这是一次很特别的体验，能够带着两个孩子，然后也特别高兴能够认识他们。这个是通用的，哪儿哪儿都可以用，甚至为了男朋友都可以用。